到伫伊丽莎白有新的6月日，天使加别咧奉上帝所赐，到伫加利利城有一个名拿撒勒，就近一个十色女，是已经来配合大笔家的一人，名叫约瑟。这个十色女名叫玛利亚。天使入去对伊讲：得到大恩的人啊，平安，主要甲你伫地。玛利亚不知戆影伊的话，想这个请安是什么意思？天使甲伊讲：玛利亚无得惊，因为你得到上帝的恩典，当你要怀孕生囝，就甲伊号名叫做耶稣。咱做回来，主啊，求你帮助阮会深信你的恩典甲信仰，开阮的心目，互阮通看见。开阮的耳孔，互阮通听见；开阮的嘴，互阮通来宣扬你的真理。圣洁玫瑰，愿听候你，我愿存下快乐音讯，